让我见识一下满洲罗宾汉的真面目。来啊！宋卓文找到罗宾汉藏身的地方，不过他脖子上也多了个伤。又多了一个脖子上有伤了。我觉得你说的没一句真的。 守着吧，我把他打掉牙就这两个钱的事儿。咱们就往死里打呗！不，你不能打死他。打到程度啊，最好能进医院。你小子现在学的可够阴的，那还不是跟你学的？